请问一下，你们是什么系的？法文系。法文系的。那想询问一下，你们对于文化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山上，对，在阳明山上面有很多动物。有很多动物。好，会下雨。下雨。大家可以帮我们贴一下板子吗？那想询问一下，就是如果今天有人说要跟他介绍文化大学的话，你们会怎么介绍？夜景很漂亮，可以叫他来看夜景这样子。然后一定要带防水的外套，防水的外套然后不要带雨伞。哦，同学你好，请问一下你们是什么系的？广告学习。广告学系。那想询问一下，你们对于文化大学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风很大，风很大。那同学你？雨也很大。雨也很大。不那能撑伞。很多帅哥。很多帅哥是吗？是进来之后才发现的，还是就略有耳闻？略有耳闻。略有耳闻。是哪个系的啊？我也想知道。同学你好，请问一下你是什么系的？我是日文系的。那想询问一下，你对于文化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第一印象哦，对，就是进来之前。在山上吧。在山上。才发现的话，应该是风很大，风很大，然后交通不便。交通不便。那风大到的程度，你可以跟我们叙述一下。可能出去看女朋友的发型，突然就变一个爆炸头之类的。原来是这样。同学，你们请问一下，你们是什么系的？大气科学。那想询问一下同学，你们对于文化大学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很冷。很冷。那你？后山香肠。后山香肠。妹子很多。天气很烂。等一下，因为你们刚好贴颜值高嘛，那你们是为什么会觉得颜值高？是哪一系的颜值特别高吗？大气啊！大气啊！因为刚风大嘛，对不对？那你们雨也很大，对不对？冬天的时候，那会建议同学撑雨伞吗？当然不会啊，为什么？从来不会雨伞乱站岗诶。如果你想要飞起来的话，你好，请问一下你是什么系的？我是国剧系4年级。哦，国剧。想请问一下，你对文化大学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就是进来之前。我觉得就是学校很高，学校很高，很冷的感觉。哦，原来如此。那你进来之后有发现哪些问题吗？我进来之后发现学校因为我颜值变高。原来如此。我乱说的。好啦，学校的男生是好像还可以看。好，然后再来就是风大一定有，好，对吧？夜景你觉得好看吗？我是觉得还好。它交通是真的不便，好不好？交通真的不便。哦。好哟，学校没有很大。没有很大。他们是在什么意思？好 ，OK。好。什么真的很好吃？什么真的很好吃？它文化才有吗？我真是，就是你看文化一点都不行。我想念男学生没有啦。我想念男学生没有啦。我想一下，我想一下最近的话呢，可能是帮你消音。好，最近它可能是山东饺子馆。风大就是很出名嘛，然后天气冷也是对很出名。那你会建议就是怎么穿法？不要撑雨伞，大家不要撑雨伞，真的不要撑雨伞。对，就是这样子，就是可以淋个毛毛雨这样子啊。因为如果走在学校大雨都是有风的，你的雨伞会先坏掉。对，真心的推荐。从来不会雨伞乱站岗。干脆不要上山了，所以我不知道文大雨很大，因为我都没有在上山。